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 Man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这款手机游戏，叫做《世界二魔物狩猎》。哦，那这款游戏呢，是在我是在我的 Apple 上面下载下来的啦，我的苹果上面下载下来的，然后它要钱，哦，要30块钱，哦，是一个需要付费的游戏。那之后内容会不会？后续需要再额外付费呢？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。总而言之，这款游戏呢，老头会吸引老头，原因是因为他好像没有多余的练功，没有多余的，反正就是直接 BOSS 战，每一个关卡就直接打 BOSS， 然后呢会依照层级啊会越来越难哦，这个还蛮吸引我的，有点就像是魔物猎人的那种概念吧。那会不会挖素材制作，我就不晓得啊，这我不清楚。来开始咯，然后进去之后，它有三只角色哦，啊，像这个维尔利特啊，战士近身攻击专属技能刀刃界限啊，然后看起来就像盾骑士，这个看起来就像是，哎，这拿长枪还是拿什么啊？他后面拿的什么东西？哦，是拿一把单手剑，但是没有盾。哦，然后这个，哦，这个有点像是那个叫什么？这个叫狂战士欸，这边两个都是战士，然后这叫狂战士，这感觉比较屌，拿双手剑。哎呀，然后这个有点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那个 Overwatch 里面那个半杖，然后配上那个什么，配上那个三秒男，那个三秒男叫什么名字？泰达米尔哦，L O L 有没有？好啦，那我们就用这只来玩看看好了啦，不管了，试试看。哦。新任务，他这个翻译怎么怪怪的啊？像我们第一支 BOSS 战就是熔岩的守护者，哦，然后呢，这是我，哦，队友将在完成所有一星任务后加入。这个游戏目前好像还正在开发阶段，然后就要收费，然后有一些功能好像还没开启的样子。哦，没关系，总而言之呢，我们就来玩看看吧。哦，他这边有效能设定。好，全部都调高品质，非常好。来吧，开始多人连线版本正式发布。哦，我不知道他这个跟这个游戏有什么关联。哎呦，开始了，一开始就 BOSS 战了呀，好像金刚配上那个熔岩巨石的感觉哦。哎呦，来了，来了，那一开始就直接攻击了。哦，这是翻滚攻击，他血怎么那么少啊？是我错觉吗？哦，他血还有一条啊，一条多，下，哦，有哦，连击，我不知道这个游戏难度怎么样哦，这个目前还不晓得哦，以后会不会很难，不知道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让你享受跟 BOSS 战对抗人的快感。欸，他的姿势超级像金刚的，方舟的金刚有没有？啊，好像哦。欸，有没有人那个方舟模组把它作为跟他一样，好不好？我一定拍，好不好？但是招式不要太随便啊，我先说了。西内，呀呀，我滚！哎呀！啊，我被砸了。右边那个应该是我的血量哦，左边应该是我的魔力值。翻滚会稍微消耗些许的魔力值。哦，被我打趴在地上了。哇，我被撞飞！我没被撞飞，我被撞飞了。而且这干嘛？哦，这可以切换视角哦。我这个视角蛮大的。我比较喜欢近一点的视角，应该这个视角比较喜欢。死吧！欸，可是我觉得他的招式好生硬哦。完了，不忍心吐槽。欸，真的嘞，好生硬哦，放招式的动作卡在那边，不能马上接别的这样子。啊，算了，总而言之我们打赢了。英雄经验值加10，哦，我升级啦。哦，力量加 2.8 加了战力6075。好，打赢了 S。
帝国的守护者，来，三十位英雄与你纵合天下。这些民话歌不管，哇，帝国守卫者，哎，是什么？一只马吗？哦，哇，好帅，暴龙哥，这叫帝国守卫者，哦，机械霸王龙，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东西？哦，谁呢？哇，被他跑走了，冲过来，这样我才劈得到你。嘿呀，我家部位破坏是吗？我刚看到有东西掉了，啊，完了。哦，我以为没打到，哇，撞到东西倒了，趁现在，就是现在，哇，好爽！哎、欸，很可惜哎，他都没有什么掉宝这样子。我用了掉宝，把装备做一做，然后可以那个提升装备，应该蛮屌的吧？他死了吗？哎、欸，为什么不能动？哦，我晕眩。来，他冲这里。哎一下，哎一下，哎一下，而且攻击的途中不能翻滚，可恶！哎一下，哎一下，哎，小恐龙翻了，死吧！耶、yeah ！嫩 S 级场景破坏72%，哎。他还有部位破坏呢，有没有装备啊，大哥？那你就只有让我升级而已哦。然后这什么？向黑暗深渊窥探的只有黑暗，向深渊窥探的只有黑暗，来自深渊。啊，不能组队啊？好吧，再打这个，好像这一星任务三只打完就可以多人连线了，试试看。独眼怪，噔噔噔！哎呦，恶心！哎呦哎呦哎呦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怎么这只有点难搞的感觉哦？啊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补血用的吗？在干嘛？干嘛？干什么东西？死吧你！我讲，我讲，硬 A 流，硬 A 流。哥跟你硬 A， 硬 A 才是王道，好不好？靠，被挥到了。他那个前面都做的好简单哦，我觉得后面应该会变比较难，因为现在是一星任务嘛。哦，真不知道这个游戏最高是几星。你在？多眼怪哦，没有多眼怪，单眼章鱼怪，漂浮之眼，拿去做章鱼汤，一定很好吃。可恶，我到现在好像还没有部位破坏的样子，我要怎么知道部位破坏啊？干什么东西？好家在放技能的时候可以转向，哎、欸，这是部位破坏吗？就是说，你放了技能之后嘛，你要转向攻击，像是三连劈，第一劈没劈到，转弯之后可以再劈一次，有没有？这点算做得不错啦。很可惜，技能只有这三招吗？可不可以说后来换一些技能之类的啊？死吧！他死掉的动作也太好笑了吧！重一摔啊！呀、yeah ，又升级了。欢迎你喜欢世如果你喜欢世界二，请给我们评论哦。我们会邀请你参加世界二网络版抢先体验，好哦。之后再那个吧，之后再给评论。啊，就这样子哦。哎、欸，还有哦。所以说，到底这一星任务有多长啊？哇塞！到底一星任务有多长啊？好吧，反正我觉得差不多试完先到这里哦。
个人是觉得还行啦，那要不要继续玩下去呢？我是觉得可以继续玩下去啦，反正就是各种 BOSS 战挑战嘛，也不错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哦。要买啊，要玩自己去买哈，30块台币而已啊，省个红茶的钱。现在红茶少说一杯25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多可能就30、35嘛。啊，一杯红茶钱就可以买了这款游戏，对不对？买来玩看看吧。虽然我不知道它什么来头啦，反正就是网络上不是就是那个手机上面看到嘛，就随便下载来玩，个人觉得还蛮赞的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有兴趣，自己买来玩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试玩差不多先到这里了，会不会继续拍下去呢？看情况，好不好？那如果喜欢影片呢，记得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欢迎下方留言，或者去我 NoNo Life 按个追随。感谢各位收看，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次有机会这款游戏再见面了，拜拜。